第一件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总统票投三啊，助你靠三啊、先宣传完这个、再接下来讲完。是，今天抽完号码，对，非常重要。嗯，先说吧，我觉得以往的总统大选，大家会觉得好像比较不是着重在陆战，嗯，因为陆战绝对是基本的，对，就是你选战造势几个大场势，不管蓝绿，基本到有人场的，对，几万人这没有什么好说的，是基本中的基本，着重在的重点几乎都是空战，因为大选举嘛，大范围的选举必须要气势，是，所以空战的一旗主导啦，包括网络上的气势等等的比较重要，因为陆战这是基本中的基本，这是以往的状况，对，但是因为这一次柯P的加入，大家反而放大了陆战实力的规模啊，因为柯文哲说他不要走传统的选战，他要走他的空战网路声量，所以大家就看，哎，那柯文哲在地方上办的造势或街头开讲来了多少人，国民党办的造势来了多少人，这个民党办的造势来了多少人？但我跟各位报告，哇，国民党最近的造势，不要说最近了，从跟柯文哲大概分开之后，每一场都是爆棚啊。他讲到这个花莲啊，我真的不夸张。大家知道花莲人口有多少人吗？大概31万人。现场如果来了4-5万人，也就是花莲平均每5个人、6个人就会来1个人在现场啊。这是多么可怕的比例！甚至连那个赵少康先生都说：“哇，这个手握到啊，真的是要断掉，因为人真的太多。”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现场的人多到什么程度。确实，我老实说，以往都没有这么多人出来过，也可以证明了傅崐萁花莲王也真的不是叫假的，在地方上花莲是非常非常有实力的。这是在花莲这个东台湾的部分，那南台湾呢？以往来讲都是国民党南台湾比较弱，所以这回呢派我们蒋万安市长，我们国民党接下来的超级新星啊，到了这个高雄来助选，大家也是看到哇，热烈非常啊，所有人都抢着跟蒋万安市长握手，代表了蓝营的一些重要的政治人物人气，都是在，而且不只是在他的场所在，甚至南北都可以串联。我觉得这是国民党想要表现出来的态度啊，就表示我们地方上是有人的 ，OK， 我们地方上庄脚是支持我们的，蓝营几乎现在已经统一在一起，已经团结在一起了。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动作？我觉得国民党除了突破天花板之外，就是弃保效应，必须要开始来操作了。我想，柯P说弃他不容易，他直接讲，但是只能弃他而已啦，弃他不容易，还是只能还是要弃 他，因为以目前的正常一般来讲，我们看到的民调，柯文哲大家都属于第三名，而跟第二名可能跟侯友宜跟第一名的赖清德，大概都有大概10多%以上的这个差距，这个差距其实上是明显的，而且是有距离的。OK， 所以势必的要弃柯文哲，我觉得没有争议，但保谁，这是蓝绿现在目前一直在互相纠结，对，是保赖清德还是保侯友宜，这个不晓得啊。所以我才说，现在我们国民党态度就是，除了要突破我们天花板之外，有两个方式，就是。第一个就是当然了，你说对于民众党对于白银的一些态度，我们绝对是不出恶言，不出恶言，我们静观其变。OK， 对，有任何问题，只要柯文哲有想法，我们都回答。但是我们原则上不会去攻击柯文哲市长。在第二个，我真的建议啊，不管是侯友宜市长还是赵少康副总的候选人，都要多办一些跟学生有关校园的活动。侯友宜也要吗？因为赵少康已经说排了5场要到学校去，对。对侯市长来讲的话，你觉得他也要很多这样的一些教育？我认为该去做。OK， 因为很多的东西就是你有接触过，你才能够把你的想法传递给年轻人。因为很多年轻人看到都是网络上的资料、电视上的资料，是否真的跟我们候选人本人的特质是相符的？我觉得还是见面讲的就是有差别。你说包括赵少康先生，他现场先去问大家支持他的，可能就4成。OK， 讲完之后再问一下，哎，现场变6成了。不管是真的或假的，我觉得那都是一个突破的机会。要不然以现在国民党状况，我认为已经到达将近天花板了，因为蓝营的支持者已经从7成多回流到9成多了，这已经紧绷了啦。那你要怎么样突破我们的天花板？我觉得必须要从中间选民、白银选民还有年轻选民来做努力的方向，接下来才有机会跟赖清德做最后的一搏啦。我觉得国民党必须要想清楚，不要去害怕，你越害怕那票离你越远。而且我说真的，现在第二名，对嘛？你害怕到最后第二名走到底，还是要第二名吗？对啊，不是选第二名会颁个亚军牌吗？对，不是吗？我们只有冠军了，对啊，只有第一名了，对啊，没有选上就是没有选上，是嘛？我觉得没有什么好害怕的，对，除非说国民党现在侯康沛已经是遥遥领先，当然稳扎稳打。可是以目前的民调来看，感觉起来都还输赖萧沛一些。我认为真的不需要把自己绑手绑脚，敞开心胸，我觉得有的时候才能够获得你意想不到的结果。OK， 那任教部什么？我帮博弈这个打一点气好了哈。我刚刚提到花莲这一场啊，花莲它号称说5万人到6万人参加，
这个对国民党来讲其实是很强的，你知道为什么吗？韩国瑜上一次在花莲拿到110,000票 ，OK。你知道傅崐萁这一次选立委的，因为他上一次选立委的时候，你知道他的得票才64,000票，也就是刚刚提到说，他真的是傅崐萁把全部的人全部压上去了，那是他将近是他当年的得票数，你知道吗？所以我觉得国民党他现在接下来就是说，我认为他的那个人场啊，你看博弈就开始得意的笑，因为那些场子看起来真的。这哪天忘记了，对，就是那首歌啊，得意的笑，对，不是讲你，我还获胜，我们现在是保持谦虚，对，看起来就是国民党之前曾经办的这个5场的那个大造势，之前，现在看起来他接下来动员，因为大家一定会期待嘛，包。传到南部，你说王金平就是所谓的本土蓝进来的时候，那如果今天他要再动员一次的时候，会不会再创造那个大的声量出来、？OK， 不过玉，如果这样看，你会看到包括蒋万安，包括他们直接去抢你们高雄的票仓，然后目的就是觉得照传统国民党的算法，北部要大赢，中部要赢，然后呢南部少输，第一个就先抢高雄的票仓，所以他直接去。我们也看到，包括赖萧也直接在高雄顾票仓嘛，还要上百万，你自己再加以。所有这些像这样一些的话，赖清德说他要完成环岛拼图，所有这些，可是现在看起来的话，两边这个短兵相接到，你们自己怎么评估？我们从来不会去小看国民党的陆军、因为国民党执政县是14个嘛， 然后你说从基层的里长、议员，国民党就是占了绝大多数，所以从一开始在做这个假想敌的评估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说，国民党有这么庞大的一个陆军，但是过去可能跟柯文哲在那边纠缠不清。好、哦，那现在看起来国民党整个归队、那他们的造势基本上，我看这几场造势都是成功的，像昨天花莲那么多人嘛，那可是呢，民进党面对国民党这么庞大的陆军，我们也不是第一次啊，我们每一次看到国民党都是，尤其是像上一次韩国瑜，每一场造势才叫可怕嘞，对，在选前的时候，你看。虽然那后来选票差距很悬殊，但是韩国瑜在选前之夜的造势是不是让大家都是非常的震撼？哇，想说哇，那韩国瑜真的寒流，对啊，会顺头打开马上就跟定位。所以民党事实上，我们从头到尾就是不能去小看国民党的整个他们的造势，他们陆军，尤其他们现在基本上把王金平也整合归队了，然后蓝这个赵少康又呼唤了这个深蓝，韩国瑜也回来了哦，韩国。也回来了但是呢，侯友宜啦他现在找的这些人啊，每一个人事实上都是选民买单的吗？你一直去强调赵少康，那赵少康他的每一项的一个发言，事实上就要受到检验了哦。包括赵少康最近忽然去讲，就是说，他也希望台湾的军官可以到军事观察员到大陆去，可以到中国去做军事观察员。这件事是好的吗？难道台湾现在跟中国的军事之间不用任何做任何的互相的守密啊，互相的应该要有的基本防备吗？如果中国基于平等原则说，那我中国也要派。军事不同意，我们不同意，你们不同意嘛？我们只能派我们人去，他们不准过来，好不好？再重申一次，赵少康先生的讲法。如果可以做到这样，那我们也佩服。可是事实上，你要知道，这个门有时候一开，就是充满着这个不确定风险，尤其面对整个中美贸易的延续下来的，大概就是变得威权跟民主国家的一个抗争了。所以如果国民党要继续把中国把他的角色抬得这么高，那真的台湾人就要去思考了。那未来这一场选战，也许就已经不是说大家说的就是台湾的内政谁民党的执政怎样怎样，又还是回到了说事实上中国问题才是总统大选的最终台湾要面对的要解决的问题。那如果以这样的话，事实上柯文哲嘛跳出来说啊，说他觉得小英的外交政策，小英的国防政策才是台湾最好的，因为柯文哲说的嘛。那我们也大方的说，对啊，你看柯文哲所承认，那我相信你现在去做任何一个坊间的民调，你去问你赞不赞成蔡英文在这一个时代他所采取的国防政策才是台湾应该要走的路，我相信这份民调会非常的高。那如果大家认为这一条路是正确的，我们就应该要选的，就应该是可以承继蔡英文路线，就当然爱选这个正货啊，那我讲我不爱正牌，我要去买 A 货，我要去买冒牌货，所以我是认为说这一场选战到后来的主题还是会回到了台湾的整个国际问题。那既然在国际问题的时候，我觉得民党还是在这一块要好好的去把我们的路顺再强化。当柯P说他是深绿的时候，你这几天在启程在造一些尊，
你碰到的你们的选民支持者有什么反应？我觉得很多支持者哈，我们民党的选民对柯P哈已经是哈一根为贵气无奈，到现在是那一种哈讨厌，你知道吗？真的吗？所以他越去讲这个，越去事实上只会激怒了民进党支持绿的选民，因为过去柯文哲从他在2014年的时候强调他是墨绿到他事实上他展现出了跟民党的友好，事实上垮起来。都是他投机的一变，所以他后来大家都共啊，柯文哲唯一没变的就是他一直在变，所以这个绿的选民基本上对于柯文哲是干嘛啊，无想要去共伊啊，而且事实上现在嘛，大家就干嘛讲啊，你即马去共柯文哲嘛无意义啊，因为我知道民党现在要面对的就是国民党有这么扎实的一个陆军 ，OK， 那我们要在陆军的面对国民党的陆军的时候，而且。到了选前的时候，我们也担心中国借选这个因素还会再持续的发酵，所以这个是民党同时间要去防范的，就是中国的借选。那第二个就是说，在陆军方面，民党我们应该还是要持续要去增强我们的在地的动员， okay. 所以我们也在上礼拜三的这礼拜三的中常会，我们也下达了对我们基层议员的一个动员令，希望每一个议员呢都可以扮演在地方那他们都是一个小火车头的角色，应该要去把我们的选票都动员出来。Okay.